全国大中小学思政课的教师致以诚挚的问候。监控思想从小扎根，中国教育部早就规定教材全由国家统一编写审核，现在连学生课外读物都要管。山东省青云县一所小学家长接到校方通知，只要是宗教、反动、境外书籍，通通禁止学生阅读。同时，中共对台湾更是一再嘘声恫吓，中国国防部呛台独是走不通的路，伤者内宣，肃杀气氛空前沸腾。三立新闻全篇报道。